外边的话，我们看到戴夫在这里最终选择了金克斯。当我们以为所有的剧情要像我们预测那样发展的时候，两边是各出了一手。在现在联赛里面见不上路，好像有一点点机会，但我们的血量稍微一点。哎，在中路拼起来了，1v1，1v1，魏晨吹了，吹起来了，魏晨干杀，一血诞生了。但是这边厂长肯定是可以收掉魏晨的，闪现过来跟一个人头 A 抗，这个传送有一点浪。哎，下边衣服这个位置是必死了，什么状态技能都不用交，直接双手离开键盘，这个人头看看给谁，要就给扣肉。哇，这一波宁夫自己没想到满的，这波没有闪现压这么凶。哎呦，但是这边尾声有六级哦，看一下尾声怎么处理。灯笼有灯笼，来绕过来了，灯笼来拉一下，被踩到了吗？没有，够到了这边的盲僧，怎么办？一个大招定住了，甚至要死了。哎呀，这一波平野林出现也太及时了，太及时了。这个等一下蓝，长蓝，哎呦，硬来传送，漂亮！宁夫这波就是太自信了，他的盾拍的太早了。平野林这边又要四加动了，哎呀，但是龙已经没了，安妮打到两个人，尾声直接打成残血，尾声大招放的一般，只是减速了安妮，但是伤害很高，给力，扣肉的话直接被打成残血，老安妮这边付出两个人代价换掉对方两个人，尾声已经残血了，这边不能打了 ，A 抗也是残血交出闪现，这边 Dev 的闪现过来一波 W， 居然是命中了 ，Dev 的这场比赛的技能命中率非常之高。但是刀妹毕竟是刀妹，受到控制的时间比较短，但是能逃掉吗？哎，没有没有，对面这里是没有能量了。不过长枪 Q 已经好了，这个肯定是跑不掉了。这一波老干爹大亏啊！这一波老干爹打得很快 ，EDG 这条小龙应该可以拿到，看一下他的轮转。龙的妈大招已开，黄子盖到两个人，蓝波大招放的非常的不错，大招给到了，大到两个人，要被这个大招套死了。哎呀，输出完全没有打出来，一波零换。哎，套我觉得一下一票什么意思啊？这波有点送啊，一波想换人，但是直接被已经拿到一个 ace 零换五，那五个人也很难走到一起去。就年轻的队伍就会出现这种情况，就是我要上，但是那哎勾到了，这里直接刀妹传送后面，卡拉丁被迫开出中亚，新生的卡拉丁，但这边蓝哦，这下可以的，唐宝泉直接预判了一个位置，点灯笼回来，蓝魔大招先烫死一个人，泽尼大招大招两个人，不错，但是自己已经要被点死了，戴夫的输出实在太爆炸了，一发暴击两下三下点死一步之后啊，差一个灭灵，这一波直接收割收到了一个三杀吗？双杀，大招还要收下刀妹，刀妹吓得取消回神。哎，不过这一波的话，真的是平野林和厂长两个人的表现都是可圈可点。平野林连续三勾还是两勾都勾到了这个卡达丁，是的，小胖也是惊出一身冷汗。但是这个 Dev 的输出太夸张了。是的 ，Dev 这一把又是忍辱偷生，打到最后以一个碾压式的装备，要一波带走了。这样说起来 ，Dev 真的好适合 EDG 啊！太适合了，就两边的队伍之前对麦芒第一把防守方胜。